锵锵三人行，我得给大家隆重介绍咱们这个台湾的电视，你都不知道算什么，我不知道该怎么介绍你。我不知道什么东西，我不知道这个什么东西。王伟忠啊，伟忠哥，哎，是反正是做综艺节目的都知道，那是台湾综艺节目教父级的人马啊。但是呢，你一开口呢，又像是北京电视台的人。是，因为他这个北京口音还保留得很纯正。其实啊，他们有人做过这个语言学的研究啊。哦，今天就是你们所说的这种北京话，然后满嘴跑舌的这种儿化音呢，还不是你们当年你们的父辈离开北京的时候。不是，你是比较接近老北京话的。老北京话讲话没那么快，是悠着说的，胡同里的风悠着说的，不是说别的，没看人主持节目像你这么到位的。又是老北京话，儿子不好意思，哎，没错啊。而且你知道吗，就是这个谢先生可能不了解，就现在的这个北京话呀，其实人家有些老北京人说起来啊，说就糙了。对，糙了，这个很多脏话脏字儿都非常糙。说是当年的这个老北京人呢，那个他这个语言的这个智慧啊，讲究这个聊天啊，骂人不带脏字儿。那太好了，拐着弯。我举个例子，我那个88年，然后呢，后来88年到94年，我姥姥过世之前，我常在北京转悠，就是到那个朝阳门那边买古董。老先生好有意思，我就转悠旁边，老先生就看看我，来，小伙子买什么呢？哎，我就或者买了个，我说我就想买隔壁买个什么东西。我跟你说，隔壁那个不能相信啊，不能相信，我是看你呀，这小伙子挺好，找你来聊天，隔壁的人也不是个坏人家，但东西都不是真的。然后有人经过，哎，您好，隔壁那人经过，哎，您好，你看看，不能想。你知道我第一次啊，我第一次去台湾啊，我这个看电视啊，真是，我就觉得把我有点看懵了，因为那次正好看到一个什么新闻呢？就是出来了一个老播音员，女的，台湾当年的那种国民党电台的一个老播音员，也是北京人。然后呢，这老播音员出来呢，电视记者采访他，问他对现在电视的这个什么主持怎么看。我一听，我感觉是我们中央人民广播电台一个退休老播音员来了。对，他说的话都一样，说哎呀，现在的年轻人呢，发音都不准确啊，我们那个时候是怎么吐字，我们这个国语应该怎么说。哎呦，我就看着真是不知道今夕何夕啊。以前在台湾的中国广播公司，这个播音员也是要字正腔圆的，也是跟这儿一样，就是那什么，后来就改了，后来只要你说话有人听得懂就好了。听得懂就好了，门槛太低了。就没有，它就是自然音，自然有自然音的美丽嘛。就是自然音，每个人讲话哪有那么字正腔圆，咬舌头，自正腔圆讲完之后一口血都咬到自己舌头。其实就是自然音，每个人讲话，因为声音讲话都是一个人的态度，那大家都接受，我觉得也蛮好，就是这样子。对，所以不没什么标准不标准的事儿。而且真正讲到现在，这个自然音都成了蔓延大陆的港台腔，这到反倒今天大陆的很多主持人有意的学这种腔调。我觉得都不需要学，每个人就是讲话有自己的味道，那很好，南腔北调嘛，南腔北调多有意思。你就是生在这么个南腔北调的地方，对，眷村，对。我就觉得这个眷村呢，其实某种程度上讲啊，它是一个不幸，对吧？当然是不幸，尤其是我昨天看了这个宝岛一村，我就更加感觉到，就最后你看是这个角色的这个父亲给儿子写的这么一封信，你知道，我甚至都想起近些年中国共产党的领导提倡一句话，但这句话呢，语言来讲啊也很通俗，说别折腾。但我觉得这句话听起来让我觉得有历史感。台湾的也有一句话叫当家的不闹事儿。我就觉得你说这么多年啊，就是近百年来，就说这个中华民族的这个人呢、真叫一个折腾。你像我，像这我听是谁说过，说这个胡适晚年呢，就是这个到了台湾嘛，他特别爱写一个对联，写个对联呢，就是写这个杜甫的两句诗，叫做这个世乱遭飘荡啊，生还几人随。这个感受我没有，但是我能够体会得到他们这种，你们说就是这一辈子什么抗日战争啊，国共战争，这个几百万人。所以说我就说那天看了这个戏，我就觉得两岸的这个人民啊，老百姓啊，甚至是全世界的老百姓啊，都是一样的人。不是，我们这个民族特别，内多内行，外多外行，
就是内斗特别厉害，没错，外斗啊，每个人都蔫了，就这样子。但是你说现在呢，像你也在台湾做那个全民最大党啊，对，哎，现在这个台湾呢搞民主啊，好像给我们又看到另外一种风光，就有点，甚至我觉得包括台湾人自己都觉得。都会有这种感觉，就说是中国人能不能搞这个啊？怎么就弄出来是这么一种乱象？我不知道你们这做政治讽刺的人怎么看这问题？我觉得我们其实在做，不管是我们做电视节目，或者是在做舞台剧，不管是伟东哥的《宝岛一村》，或者我做的《凤凰电视台》，其实都有一个相同的东西，就是我们以老百姓的角度去看事情，包括像眷村，我们并不是讲。什么哪一个将军的故事怎么样？其实就是一般老百姓为什么能够打动人心？我觉得这一点蛮重要。我们不是高高在上的，我们是跟观众一样的，我们一样在感受一般人的生活，在从生活当中有些体验、有些感受，然后把它呈现出来。那至于乱不乱象，我觉得是一个多元的文化、多元的社会当中允许多元的可能性。嗯，所以在台湾，其实我们也在学习说。没有说什么是绝对的对或是错，就是尊重。自由是要自律了。这个台湾到了所谓的民主第三波，其实很多民主国家都会经过这一阶段。嗯、其实希望这个阶段能够快一点，说就是两边啊，不要变，就是你像蓝绿啊等等等，不要变分裂，没有一个整个社会的共识，就变这样会有一个问题。所以大家基本上还在过这个过程，只希望这个过程不要那么长，或原地踏步，嗯、会让很多东西不进步嘛。那么你们说台湾的这个媒体啊，嗯，他对这个台湾的这个政治或者说社会形态，到底起的作用是偏良性的还是偏恶性的？我觉得每一个美国的国家也是一样，就是每一个电视台它都有一点点自己的政治倾向啊，比如亲共和党或者民主党，但是台湾特别强烈。台湾的媒体都变成说好政治，你看这一台全部是讲蓝的好话，看这一台全部讲绿的好话，讲的同一件事情。所以这个是很混淆的。那不过现在年轻人不太看政论节目了，没错，我觉得这是个好事。当一个社会大家对政治没有那么热衷的时候，这个社会就开始文明了，开始有趣了。大家都不认为政府是非常重大的时候，就只有伟大人民，没有伟大的政府的时候，这社会就很健康了。所以现在年轻人都不太看政治节目，可是在台湾现在老一辈的就是你找你的台，我找我的台哦，然后有些人看了焦虑。像比如52台到56台要经过蓝绿绿蓝啊，那很多人就不跳哦，就直接从52台砰跳到56台 TBS。没错没错，哎呦这个、嗯，我们早年的时候还有那种同一个节目当中可能安排4个蓝的一个绿的，还是要有冲突。现在没有了，现在完全没有了，现在唯有人不都蓝，对，现在唯有就是我们全民最大党会模仿的蓝绿平衡。其他的台电台听说在台上的立法委员什么在台上打得一塌糊涂，下台就握手喝咖啡啊，每天见面的嘛，每天见面同事。然后政党政治本来就是一种妥协政治，就是等一下我们要投票了，所以要试一下，一定要妥协，否则上台就干了。那他媒体一来就干，他们就还在这个阶段里面。所以我知道为什么你们这个政治讽刺剧啊，这个电视节目能做好，因为他这个政坛本身就是一个大秀啊，对对对，他演的比谁都好，老百姓看久了就懂了，就懂了，没错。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伟忠哥，你刚才讲一点呢，我又有感触，就是你讲啊，说现在的这个年轻人呢、啊，越来越对政治不感兴趣了。嗯，其实这是一个好事儿，就是真正的庶民社会到来了。嗯，我为什么有感触？我觉得啊，我们可能还真是处在一个时代的尾声。这个尾声就是什么呢？你看中老年人，包括在北京也一样，这个50-60岁的人呢、啊，或者是知识分子啊，在一起啊，我就发现呢、啊，都爱聊政治，可是实际上呢。首都特别也会这样子，哎，对，好像是上一个时代的遗存。为什么呢？你看，我看这个《宝岛一村》就讲台湾这个眷村，
这个大槐树下边这个长凳上，几个老兵在一起，老头们最爱聊政局，对对对，但是聊的都是神头鬼脑，这些完全不靠谱的。我们那个眷村很有意思，嗯，男人老兵聊的话题呢，就代表整个两岸之间或者是国际的政治的，他们都可以操控，他们都懂。没跟我们这儿一样，女的呢，我妈妈她那辈儿呢，就是整个电视台里面的戏剧导演怎么导戏，他们完全都懂。文艺界、政治界全齐了。他为什么那男的要这样子喜欢他？我告诉你，这么有原因。我告诉你，导演是怎么样？这个很有意思。对，就像你像那些老头们聊政局啊，哎呦，我就觉得这个恍若隔世。你可能就是说聊了五十年，几个老兵还在争论戴笠到底是不是死了？对对对，是吧？各自都声称我掌握内幕，戴笠还活着。现在两岸关系的一切都是戴笠操控的。对对对对对对，很有意思。这个，你小时候就在这种议论下长大，完全听这个，就是每天小孩搬个小板凳啊，或者罚站啊，就听着这个爸爸讲讲，妈这耳朵开始听，你看有这么多的故事，太精彩了。那眷村是非常有趣的，非常有趣。但是你觉得这个作为咱们现代人来看哈，嗯，这种生活的这种悲惨性也够呛了。对，200万人挤到一个岛上，对，那个时候你想分号牌住，你们家就住那么一个小小的一个地方。其实像伟忠哥做的《宝岛一村》里面，我自己在旁边看，我觉得，其实伟忠哥本身就是一个开心的人。